能变变一米哒，有没有觉得我今天很像置身在韩国的感觉？我这身打扮就很像油价情侣 GFRIEND 的歌，请播一下。是不是呢？其实我真的很开心，因为我本身是一个很爱吃韩国餐的人。那桌子上面有三样东西呢，也是我平常去吃韩国餐的时候会点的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们所谓的 떡볶이， 是一定要叫的啦。那还有就是빈빈밥，很多人不太喜欢，但是如果你是真的很喜欢去正宗的韩国店吃东西的话呢，빈빈밥是绝对要叫的，而且你是全部可以搅拌在一起一起吃。韩国为什么会有빈빈밥呢？其实我也懂一点点的小传说啊，就是说，那里那时候就是家里不是很有钱，就比较贫穷的人呢，他们就把很多食物掺杂在一起，然后搅拌起来拿来吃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就造就我们现在很喜欢吃빈빈밥，原因是因为呢，它掺杂在一起呢，味道是很好很好吃的，一点都不觉得你是贫穷的人啊哈。那另外呢，就有김밥。刚刚我就有跟摄影师讨论到，他说哎，都不懂是日本餐还是韩国餐。当然日本也是有寿司嘛，但韩国寿司呢也是有别有不一样的味道啦，所以你们待会我可以帮你们试吃了之后再跟你们说那味道好不好。首先我应该吃哪一个先呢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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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吃这个吧。 떡볶이 好，这个 떡볶이 呢，它上面还有一颗蛋，我就吃一点，加一个 떡볶이。 它 떡볶이 里面还有一个豆腐皮，豆腐皮还有 떡볶이 一起，你看还热腾腾冒烟呢。我觉得它酱汁很香，因为呢 떡볶이 呢要有嚼劲，要有 QQ 的感觉才叫好吃嘛。那它的酱汁其实是最主要的，只要酱汁跟那个 떡볶이 跟混搭在一起呢，那个味道就会出来了。它真的是有哦，不要单单只是看样子，平常我们在外面看到呢是比较鲜红色嘛，这个它颜色比较淡，但是它味道跟那 떡볶이 是联合在一起，就结合在一起了。我觉得那个感觉很香，很好吃。好，我们现在吃빈빈밥，빈빈밥就要配它的这个酱汁，然后搅拌在一起。其实很难搅一下，所以这时候呢是需要有男友力的。来，我们请我们的摄影师帮我搅了，我就拍他，换一个镜头。你可以放下去，我觉得很帅一下。我觉得你就想，我就想哦，你看要有男友力，然后你就拍你自己，那很帅，这样然后搅这个。我会放乌鸦肥肉。只要颜色均匀了之后就可以吃啦。你看我们多有男友力的摄影师啊 ，Nicholas。好啦，我要开动喽，才不给思密达。哇！但是我第一次看冰冰饭好像没有鸡肉哎，它还有蘑菇啦这些就是胡萝卜啊，还有那个我们所谓的那个黄瓜啊等等混杂在一起，但好像没有猪肉还是鸡肉之类的，那还有鸡蛋。有幸福的味道，因为它的酱汁太好吃了。现在呢要为你们介绍的就是 Kimbap， 吃看一下，它里面就有蟹柳啦，还有鸡蛋啊，还有胡萝卜啊等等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 Kimbap。 它跟日式寿司比较不一样，日式寿司呢它都是比较长形嘛，然后里面就包很多馅料，那这个它是比较扁的，吃看一下味道有什么不一样哈。紫菜很香，很有韩式的感觉，而且带甜，不用沾酱汁，不用 wasabi， 也很好吃。我觉得这里最棒的就是哦，你绝对不会感到一个人孤单。你看我这样子面对这墙壁，还有看到这个风景，你就觉得一个人坐着吃东西也是一种享受。那这里我觉得有很多不一样的东西哈，你看那里呢，就可以跟 couple 一起过来，情侣就可以坐在那里。然后你觉得你的那个风景不是很美的话，你就可以去那里，噔噔，看到吗？还有下雪的那个景色哎，马来西亚哦，就是四季如夏嘛，就没有的体验到下雪的感觉。我看到那个之后，其实我真的很兴奋。重点是它这里有很多东西很好吃啦，不只是环境很好看，连厕所也很漂亮。所以等一下呢，我会介绍食物之余呢，也带你们去看一下厕所哈。